在不久的将来就要过年了，今天我回老家看老爹。老爹搬回这个偏远大山已经是第5年了，他要去挖野生的山药回来做豆腐。于是我和老爹爬了3个小时的大山，还是没有找到山药的身影。皇天不负有心人，我们终于在这座大山上发现了一窝山药。这里海拔2000多米，山顶常年云雾缭绕，现在山上到处都是冰。于是我拿着工具进树林挖。挖山药就像考古，是一个耐心的活，一不小心就要挖断。我小心翼翼地用树枝抠着，又用药锄慢慢地抠开。哦，乖球，断了一只脚下来了。挖了1个小时，终于挖出来了。哦，这下面烂了，怪不得我说它长不出来。下面这里长出新的几只脚来。在我挖第1颗的时候，老爹在旁边找到了第2窝。这一窝挖了10分钟。1、2、3、4，像个脚趾头。现在的山药它的藤干了以后不好找到，老爹看到第3窝藤，于是我拿着锄头在地面找山药的身影，结果找了半天还把锄头挖断了。老爹想把锄头修好，但是没得工具，基本上没得可能。我只能下山去重新拿锄头，于是和老爹在树林里面穿梭着，浑身都打湿了。然后在这里发现第3根山药，我马上破开，然后用锄头挖。挖出来以后，虽然它的叶子和山药的叶子一模一样，但是这个是黄豆角。你看挖出这么大过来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耶，我又挖到宝贝了。我在旁边发现了第4颗，这一窝挖了5分钟。哇塞，漂亮，漂亮这个。于是我又发现了第5窝，看到火了，站到这里来了，一次给把它搞断了。哇，天，可惜了，抠了半个小时，终于把这根挖出来了。马上上火。看一下，等转完了再种，再断了节。在树林里又发现了1颗。哇塞，漂亮。这就是我们1天的收获。天快黑了，我没得抓紧时间下山。